像有拍到吗？哦，没有，因为它这个眼底的这个漆有没有？它干比较慢，而且没有冷气房，所以我现在先把它弄起来。哎，我们6点开始还是现在就可以开始？没有，因为它这个我一定要涂这个底白底单，所以我现在白底要涂上，不然等一下会涂太久，涂完以后要涂太久。我讲话后，等一下要讲话的话，我就放回。啊，有需要这样子，要不然后面会听不到。好。因为已经开始录了吗？对啊，是在测试录。因为这个它要干要一段时间，所以这个先把它弄起那个我们在10分钟之后，在中间的教学区有人会示范那个 PK 的眼睛服装教学，请有兴趣的人可以使用到这些。这边就可以了，可以先放。谢谢。轮到了。可以了，可以了。什么时候都可以开始。这么水性？对啊，反正我就记住嘛，到时候再剪就好了。先把这个坏死先上。因为我手会稍微这样移动一下，可能需要跟一下，不好意思啊，因为工作物顺手为之。
画几个颜色，等一下可以开始。好。太多了。颜料包没带过来，实测。好了吗？可以开始。各位来宾、各位同好，大家好，我是洋葱。不好意思，这次因为场地配置的关系，要是各位断场一下我的后脑勺，做服装示范啊。很多同好在问我说，机械模型要怎么做才做得好？那我可能会比较不客气或直截了当跟各位讲说，基本上你没有把这个工具跟你的素材拿起来动手制作的话，你永远是做不好。那通常这样回答也会招白眼，招白眼。那今天有这个机会，我就当场做给各位看。那有一些小技巧或是小诀窍，会跟各位讲，但是不保证你看了一定会，不保证你看了一定会。但总之就是把这些比较基本的那些组装方法跟各位做个讲解。希望各位能够有所注意，谢谢。通常第一动呢，我会先用盖亚的颜料，把眼白的部分做一个涂底的动作哈。那因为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刚刚就已经先把眼白的底色先把它做涂装。那因为要等它干有一段时间，那现在应该是可以做第二动。那建议各位就是在做眼睛涂装的时候呢，眼白底的部分跟你要绘眼的颜料，最好是用不同
不同属性的这个颜料，比方说是底色的那个颜料是用盖亚的，啊，这边跟各位做一下说明。那个用盖亚的，然后接下来你的眼珠、睫毛或是这个其他颜料修饰部分的话，最好是用那个塔米亚颜料。为什么呢？因为塔米亚颜料的这个溶剂它比较不会那么强烈，比较不会强烈到把那个底色把它溶掉。那这样子对你后面如果说比较没有自信、没有把握的这个涂装呢，你还可以有那个机会可以把它洗掉，不会说把底色把它溶掉。那一般来讲做眼睛或是五官的涂装，大家通常就会公认说眼睛是最难画，所以现在就是把这个顺序跟流露跟大家稍微做一下说明。这边一个小技巧就是，我们通常会有那个手拿起笔来会抖的那个情形。其实我本人也会抖。那这边有一个小诀窍，是跟各位你可以把你的纸笔的时候，把你的这个小指尾指啊，把它抵在你的工作物上，啊，把它抵在工作物上。那抵在工作物上呢，可以减少你大部分的手颤抖的那个现象。啊，本身我自己也是会有这个手抖的这个情形。啊，那你把尾指抵在这上面呢，可以减少掉很多的这个手颤抖造成那个失误几率。啊，这是第一个小诀窍。那我们做眼睛涂装的时候，第一动啊，通常就是我个人习惯的话，会先从这个眼睫毛的部分上眼线跟下眼线部分先开始做。啊，那是用黑色颜料，把它上眼线跟下眼线先把它勾勒出来。哦，你边勾勒的时候，你要边观察一下，因为它有一些圆形，它的那个眼窝哦里面就是刻，它圆形是刻的蛮深的。那你要连这些里面的这些那个死角也把它颜色把它上去。啊，接下来下眼线的部分，啊，就是可能有一些人会察觉到说，哎，并不是每一只的那个人形它都需要画到下眼线。啊，尤其是属于比较萝莉型的，那可能下眼线可是就淡淡的，甚至有一些是不画的。那就是你要因每一个这个圆形是它刻出来的这个人形去做判断，或是依照个人喜好做判断。那上眼线、下眼线画出来以后呢？我个人习惯会将这个眼睫毛，就是最后一根的眼睫毛，先顺便做勾勒。那这时候你自己挑笔的这个笔尖的这个尖端运用就很重要了。啊，那个我个人用的是去美术社购买的这种那个雕毛笔。那每个人用的习惯不一样，这边只是大概做一下建议，因为你笔尖笔毛对这个挑眼线跟睫毛这个勾勒非常重要。接下来你就是比方说我们现在人物需要。它这个人物设定，它是眼珠子需要画什么样的颜色？比方说，它的眼珠子是蓝色，然后是灰色，是这个纯粹东方人的这种黑色。你要这个时候就要决定它的眼珠子颜色的时候，那你可以直接用那个颜色，用那个颜色直接直接标绘它的眼珠子的位置。那这边示范的话，我先用一个最基本的一个黑色跟灰阶来做这个眼珠子的那个图绘。你直接很大方的把你需要的那个眼珠子的位置，直接把它涂满，整个把它涂满。
不用担心，就是你后面还有一个修饰的机会，应该说很多个修饰机会，所以你现在可以很大胆的把它演示啊，不要怕说东西，不小心一失手，然后就把它画烂了，不要这么觉得，因为这个。好，开始了吗？好，开始啊。不好意思啊，那个中间中断了一下哈。那个第二只眼睛的这个的重点呢，就是你必须要抓到两只眼睛它相同的一个视角。啊，比方说我们现在一个视角是从它现在是看的是一个往斜上方看，那你两只眼珠子它的位置呢，你要大概抓一下，就是你感觉到它，你比方说我现在调一个角度是变成，你要感觉到它现在是正视着你。正视着你，所以两只眼珠子的那个定位点非常的重要。如果说另外一只眼睛稍微有一点偏差的话，你会感觉到就是整个角色他的神韵，也就是他眼神没有办法正视着你。你这个时候可以在他的这个黑眼珠的部分呢，稍微做一下那个修饰，让它有一个偏移的动作。那这个。怎么样子去拿捏这个，我可能没办法跟你练，可能需要各位去做练习，然后多一点经验累积。那一方面你可以的话，我相信大家应该也很有那机会，就是偶尔去翻一翻那些杂志上，那看一下那些 model 或是化妆品那些那个封面的那些照片，那观察一下他们的眼神，他们的眼珠子它是怎么样子凝视着那个镜头，那你感觉到它什么地方最漂亮，或是你感觉到它什么地方最有神。或者是他的眼睛、睫毛，甚至是他的眉毛、他的化妆是什么样子，你都会去观察到他，那你就可以从中间体会到说，怎么样子把这个人脸画得最漂亮。你觉得那张那个封面的那个 model， 他什么地方最漂亮，你就把它揣摩出来，把它模仿下来，运用在你的这个人形上面。那每天不断这样练习的话，我相信你这个要画出。比我这个更漂亮的那个人形的人应该不是问题啊。那大概就是做法跟那个刚刚这只这个左眼睛是一样的，就是一样先把上下眼线先把它绘出来，然后把黑眼珠标绘出来以后，标绘出来以后你观察一下，如果说整个它的视角没有问题的话，还是一样把笔洗干净以后，然后一样用颜料跟笔下去刮出它底下那个渐层啊。这个方法比较适合我们刚进阶玩那个人形的那个玩家，他比较你会比较好掌握这个你做渐层的那个效果，也比较能够掌握你的眼珠子的这个位置跟大小哈。所以建议各位如果说有兴趣学的话，就是用这个刮修这个方法，把它眼珠子的那个反光渐层把它刮出来。一次不成没有关系，你可以多试几次。那因为这个东西本身就是用修的修出来，你不要担心说一次做不好，你可以分成好几次去修它。甚至你觉得现在这个眼珠子好像提太高了，那我们可以把它底下再加几条线下去。教完以后，你如果觉得他眼珠子，眼睛好像被你那个瞳孔的部分好像被你洗掉太多，那你可以这时候再把它添一点上去。你那样子可以吗？把它添一点上去。那这时候那个眼睫毛的部分呢？你这个另外一只眼睛，你可能需要多练习的部分就是在这个眼睫毛。因为我们通常就是像我个人是惯用右手在画左边眼睛的时候，眼睫毛画得很顺。可是你在画左边眼睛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问题，因为就是笔那个运笔的方向不一样。那有些人就是考量到这个，他会有两种处理方法。他会有两种处理方法。第一种就是移动一下我们的工作物，移动一下工作物，就是让它变得顺手。
哦，就顺着顺你的手。那这当然你这方面也要注意一下你的那个眼睫毛的那个顺毛的那个角度。那第二个方法呢，就是顺着，我就直接运用这个笔尖的部分，把那个睫毛，直接反方向这样勾绘出来。重点就是在这个地方。那你如果看你个人习惯是怎么样去运用这个笔，或是移动你的工作物，只要把那个效果表达出来就可以了。不用太拘泥说一定要正面这样子画，没有这回事。模型是很自由的东西。这时候你可以比较一下，眼尖的那个这个玩家都会发现，左右两边的这个睫毛，这睫毛的厚度好像不一样。那这时候就是你修饰的时候，你可以把另外一只眼睛的睫毛修薄一点，或者是把左边这只眼睛的睫毛呢，把它加厚一点。通常为什么女孩子会去买这个假睫毛或是买睫毛膏呢？无非就是让自己的睫毛看起来浓厚长。这时候这个看起来会觉得眼睛很大，眼睛很漂亮。这时候我们在做那个人形的时候，你也不要忽略掉这一点。接上街看女孩子怎么打扮，你可以把它运用到你的人形上面，自然而然女孩子打扮出来她怎么亮眼，那你的人形就会有相同样的效果。所以这个做模型的人还有一道功课就是，要多去观察。好，那还有一个部分就是你修完眼睛以后，左右两边画完以后，你要是比较一下左右两边什么地方不对称。通常是我们眼睛如果做出来两边不对称的话，你会感觉怪怪的。那现在有几个地方怪怪的，会让你觉得不对称的地方。第一个就是睫毛的长度，睫毛长度，然后这个眼窝里面做这个粉色的那个粉染。那还有一个就是眼珠子的高低位置，这些都是你要进阶一直慢慢修的部分。那我这边我目前等一下可能会做的比较快，而且我就不做讲解。那各位就大概稍微看一下，我是做最后一个修饰的动作哈。等一下名人箱就不做讲解，我就直接做，就直接做比较快。那你就等一下我们做，不会，其实等一下可以再移过来一点，然后让它这样，没关系，用那个架这样，这样子居民那边应该会拍得比较清楚。因为修这个可能没那么快了。如果说要像一下子就修完的话，就是可能讲解部分会比较少。直接修眼线。被手挡住吗？没关系。就是我们整个过来一点。线已经极限了。不是，我是说我们整个移过来一点，整个比较顺。灯可以不用移。
就来了。这样应该 OK。这样可以吗？可以这样可以哈。这样好。好来。好，这个不要踩在这里。很多人会觉得下眼线没有必要，那这个东西是见仁见智。你如果觉得它，它有点怪怪的话，那就是你可以甚至可以用那个类似像腮红那个粉红色线条来替代都没关系。好，来，那接下来一个重点就是那个眉毛哈。那眉毛可以世界表现出这个人物他的个性跟情绪。那你的那个下眉毛的那个点呢，通常是大家会觉得很不好拿捏。那这边提供给各位一个去寻找它眉子，那它跟着那个眉毛的位置哈。那个通常就是你的这个人物他的一个眼睛的那个上下算高度嘛哈，一个眼睛的上下高度的那个距离，通常就是他眉毛的距离。好，那如果说这个人物他是属于类似像这个川宫舞那种萝莉型的那种眼睛很大的那个，可能另当别论。那如果是一般正常比例的人来看的话，就是他的眉毛的位置大概是他眼睛的一个高度的那个位置，也就是这一只眼睛它的眉毛高度大概是在这个地方，啊，在这个地方。你如果觉得有疑虑的话，你不妨把你的笔稍微洗干净一点，然后用残留的一点颜料呢，来做一个试绘的动作啊。那用淡淡的颜色把它标绘出来以后，再去修饰啊。好，这样可以大概很清楚的看出来，你可以感觉一下，说我自己那个标绘这个位置，你觉得满不满意，或者是会不会太高或者太低，啊，或者是能不能直接表达出你想要给他的那个情绪，或是那种这个个性。那如果说觉得不满意的话，没关系，你可以把笔洗干净，一样跟刚刚那个刮修的方法一样，把它修掉，把它修掉。哦，那个眉毛通常也是用这种方法，这样慢慢修出来。那有关于那个眉毛的这个样式，可能要请各位自己去观察一下，因为眉毛有非常多种的那种形式，就跟眼珠子一样。有一些眼睛很妩媚，有一些很俏皮，有一些很可爱。
那这些东西就是有赖各位自己去观察、去揣摩。手绘双要讲一下。先不用讲，没关系，现在就直接做。下一季可以这个东西可以直接用预录的。好，来，接下来一个重点就是那个嘴巴跟嘴唇哈。那我的做法可能跟别人不太一样，就是通常就是大家会一层一层去画。那我这边用一个最简单的那个画法，就是你调一个你自己最希望的一个嘴唇的那个唇色哈。然后就直接用这个颜色，直接用这个颜色从嘴唇内把它涂出来。好，那个有牙齿又露出那个很漂亮那个牙齿白的部分，你就是暂时先不要理它。涂大概也不用说全涂，就是你就是大概从里面涂出来以后，那接下来用那个沾过溶剂的笔，就是有一点类似像渲染一样，把它从里面洗出来。让它颜料很自然的晕出来，晕到外面出来，然后你自己再依照它晕出来的那个色层的那个赤色程度，自己去决定说，要不要再把它颜色修深一点，或甚至把它洗薄一点。那这样看起来它的嘴唇就会就是比较粉嫩自然，会比较粉嫩自然，不会像说这好像就是浓妆艳抹那个样子，让人家觉得说，好像有点过头那样。他就觉得蛮粉嫩自然。那后面还有几道顺序，我边做边跟各位讲，就是你，不好意思，我先把这个关成。好，这样看起来他的嘴唇会比较属于比较，感觉比较粉嫩自然一点啊。然后这时候这个嘴巴部分牙齿的部分呢，你可能我是建议你等这个嘴唇稍微干一点，它颜料稍微干一点，你再下去修。那我们现在先把眼睛反白的部分，就是就是那个眼睛亮点的部分，先把它做一个那个修饰。你现在决定一下，我们现在看眼珠子，通常就是会发现一个最有精神的那个白色反光亮点。那你这个时候如果没办法拿捏的话呢，你可以利用你的台灯，就是观察那个眼睛眼珠子在眼珠子里面那个台灯的反光，你决定哪个地方它的亮点，点起来眼睛就最有神，最有神。那个时候你
你观察完了以后，你再决定说他那个眼睛的亮点要在哪里。那一方面你也可以用自己个人的经验来判断说，哦，他现在眼睛是往什么地方看，那反光应该是在反向还是在同一个方向，你可以用这样的判别。哪边比较好？哪边比较好？什么哪一个比较亮点。开心的？模型是很自由的，所以开心。马上被你学起来。好，这大家可以比较一下，就是这左眼跟右眼哦，有没有上过那个白色亮点之后那个感觉？哦，你有上过白色修饰以后，眼睛看起来整个看起来就好像整个活起来了。眼睛的修绘法，你自己练习起来以后，你就根本不需要去运用到一些现成的水贴。那因为水贴它做出来的格式100张、1000张都是同样一个神态，虽然省去你在那边修改啦、涂抹的那个麻烦，可是做不出你个人的那种风格跟特色出来，那就跟 PVC 做出来的东西是一样的。那个基本上你的模型就缺少了那么一份与众不同的特点。所以在这边就是建议各位就是可以的话，尽可能这些东西都自己来，好，比较会有一个乐趣跟成就感。那接下来我们做这个嘴巴的那个牙齿的部分，你就是慎选一下你的这个笔尖稍微好一点，沾白色把它涂一下。注意一下就是这时候就要注意你先前涂的颜色，不要再去把它盖到了。但最后你还可以再运用一些特殊的颜料，或是比较不同的那些手法，把你的这个人物做一下这个修饰嘛，有点类似像这个女性朋友她们做这个化妆那种那个效果。那我这边现在就是建议各位，你可以不妨去挑一个这个有珍珠粉的这个透明色，透明色就是通常是用亮光器来替代哈。那你可以在它的这些，比方说像嘴唇，上一点这个珍珠色光泽，看起来会更水嫩，让它更漂亮。好，甚至是这个眼皮的部分，上眼皮的部分。好，这样修饰完以后，你这个当然还有很多可以修饰的空间，那就是我们这边因为今天因为这个时间关系，大概就是这样帮各位做一个示范。那像这样子一个人形，你上完色以后，可以马上把它组装起来。刚其实应该还没做之前的这个空脸，应该先拍一下，让大家比较一下。好，那这样子跟身体组装起来以后，你可以感觉到它那个给你的感觉跟白膜给你的感觉完全不一样。这我们有做 GK 人形的人最感动的时候，大概就是这个时候。
哦，以上是这个人形的绘脸的一个示范。那个，请各位可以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没关系。如果有任何的问题想要问职人的话，可以现在就问没有关系，他会很乐意为解答。有人想问吗？想请问老师一下，就是用笔涂的过程里面啊，这个颜料会一直干，也就是它会一直会干掉，然后点涂越丑越来越丑，然后它这个问题要怎么样去解决？那个第一个颜料容易疏干的问题，可能跟你的工作环境可能有点关系。那个，除非是在有必要的，不然我们通常工作的时候是尽量避免在冷气房这样。那当然是这种天气当然是很痛苦。那这个避免在那个比较干燥的那个房间里面工作，这是一个要点。然后第二个就是你在涂颜料之前啊，最好把你的颜料做一个比较适当的一个稀释动作。如果说颜料没办法把它稀释到非常有利于你涂抹的这个阶段，你在制作的时候一定会困难重重，是这样子。明日香眼睛是什么颜色？等一下，这个眼睛等一下。好，这个你可以让你的手先放下，休息一下。涂一下明日香眼睛是什么颜色？明日香，它的眼珠是什么颜色？蓝色。眼球应该在抽啊。一边在舔。来 cookie， 拜。要再低一点吗？这样子。稍微高一点，高点，下来猜吗？高一点没问啊。没问题，没问。我把它照低了，这样。那一只哎。好，可以。那一只。啊？你想要讲话那个？我要确定一下明日香的目睭是不是真正是蓝色的？我忘记了，好像是蓝色还是绿色？还是蓝绿色？对。
主厨哦，你讲要安怎煮，要安怎煮？你的辛苦该怎煮？对，安尼。在这边，这样子。之前哪一家？放大还可以。偏绿色，偏蓝绿色，这个颜色。对嘛？偏绿色。这样子吗？在这边。没有找到。哈哈哈。大致的那种。大致的这个点是，我要加高一点，加高一点。这个位置实在是一个我是想说，应该是等一下再煮，等一下再调到好位置，然后再煮，不然这样都浪费掉了。那就会超过30分钟哦。没关系啊，没关系啊。这样，好像固定。没关系啊，没固定的，它倒下来。这样子。没抢吗？那边拉黑，对。这样。这样。应该快进去了。好。开始哇。其实你那边那样可以。地上线太短。有办法把延长线拿到桌上吗？这个松松的。这底下这个松松，很容易就松掉。需要什么东西吗？我看。铜板。哦 ，OK，可以吗？那边有这样的清楚。可以啊。比较远，我们手拿会比较近。就放稍微不行，放下来啊。
这样子嘞，如果是这样子嘞，可以吗？这样好像很小，我要用手才可以到。这样你手不是很酸？休息完，休息完，你要不然你就把拿来这个拿来靠你的手，拿来撑着你的手。对，这样撑你的手了，哎，这样撑你的手，哎，对对对对。
报告报告，现在要模仿李导授嘛，刚刚李导授我先就回到前面发词，谢谢。
跟着连起来。发现，原来是我比的问题。可是我去美术社没有看过这么细的，对，没看过这么细的线笔。这个你要跟他讲，你要买马可威的貂毛笔。看过这个作品的原画？这组代工做过3组。因为很多东西其实我是没有接触的啊，就是因为代工的客人会要求一些细节。要求完以后，你大概也知道说，哦，这个人物原来他的哪些地方是怎么样。其他部分其实我是不知道的。所以很多地方就是像以前代工那个林柏林，就有被指正说，哦，原来头发颜色不对，因为现在画出来那个眼睛怎样的感觉，就跟原本那画的，那原本那张画的感觉是一样的。肤色也是用盖亚的。嘿，肤色都是用盖亚下去。我现在只有唯一就是有那个画眼睛修饰的部分是用那个塔米亚的颜料。然后直接这样子稀释线。这其实说穿了是一个修的功夫而已啦，其实没有什么，你就是把它修饰到你觉得 OK 的那个地步就对了。
快要脱离苦海了，你快要脱离苦海了。谢谢。马可威的那个。原来我因为我这么粗的补在这。对，没错。上一次啊，我在那个绝对领域买到一只很细的，但是还是只有受伤的。这个真的是奇妙。OK， 好，谢谢。像这样子整件作品，大概手的部分，手的部分就是除了脸之外，就是上墨线跟修饰的部分。像通常就是黑色概念，就是我们大部分的这些需要做入墨线的部分，因为它做出来效果会比较好。那比方说像这些比较大面积的，这些尽可能都是用那像五官脸修饰的部分跟这些上墨线这些才会用。大概是这样子。所以你整个作品从喷的，其实我这次做的很匆忙，这次上色只做了大概不到2天时间。就是最主要是因为你要喷要遮盖，就胶带黏修饰。那不到2天时间就是做了蛮匆忙，所以很多效果是没有做出来。照理讲，他们这衣服都是必须要类似比较类似那种亮服装。那基本上就是弄完那就这个礼拜的时间处理而已然后弄完以后就留下这个素脸大家做那个，大概就是这样。好，谢谢，谢谢，嘿，谢谢 ，OK。